我不知道对你来说什么是摄影，光圈、焦距、开门速度，最后按下快门，闪光灯亮起的瞬间，时光凝固，世界重现光明。几年前，我的视网膜意外脱落，为了保住眼睛，我先后做了三次手术。第三次手术之前，医生说我很可能彻底失明，这意味着手术之后永远解不完的绷带。爸爸妈妈还有他，我要用最后的视力永远记住他们的模样。手术以后，我成了医学意义上的视障人，世界变成了一间狭窄的暗房。我经常从梦中惊醒，连梦中的影像都比现实更清晰可辨。我无数次希望自己的人生是一个漫长的噩梦，梦醒的时候，一睁眼，我就能看清这个世界。于是，2008年，我拿起了相机，我学会把相机顶在额头，这样能够确定拍照的方向。对一个盲人摄影师来说，世界就是一个漆黑的房间，但是每当他按下快门，闪光灯闪过的瞬间，他就能看见那一刻所有的光彩，就像夜空中怒放的烟花。而我最想看到的光彩，是他们脸上泛起的笑容。失去了视觉，你才会发现质感、味道、声音、温度，他们比你的眼睛更能感触这个世界。快门按下的那一刹那，世界本来欠我的那些影像，那些本应该投射在我眼底的光线，都被我用镜头原原本本地留在了底片上。我不知道对你来说什么是摄影，闪光灯亮起的瞬间，时光凝固，世界重现光明。